安平区公所宜兰实验所办理长照社区营造计划，伫个110年申请3位长照的替代役，甲3位社区营造的替代役，延续前2届的成果。这届转向软体层面的提升，希望将实验公共空间打造成对民众更加接近、有路用的空间，将亚南的努力成果化为回忆，留伫个台南。替代役男在他们服务的岗位之余，在公余，他们帮忙设计了许多文创品，包括现在要这个过年了，那他们也设计了这个役男实验所的红包。我其实非常感谢我们替代役男对于台南市政推动的时候的助力的帮忙，尤其跟社区也好，跟我们年长者的市民朋友们，跟很多公务人力也好，他们都建立了非常好的这个互动关系，这点我们是非常谢谢的。替代役男提供了这个为我们公务体系注入了新生命也注入了许多新的想法，这一点很让我们市府同仁表示感谢的。今年我们安平区公所我们申请了6位替代役那也包括有3位的社照替代役，还有3位的长照替代役那我们把这2个结合在一起我们藉由他们的一个专业他们的一个新的思维希望能够让我们安平区能够有不一样的一个亮点那感谢我们6位替代役男他们相当的辛苦在短短6个月的期间把我们整个安平区的一个长照，包括我们社照办得相当的好那也藉由他们的一个力量能够把我们整个的一个区里，包括说我们长照的一些点点滴滴做一个影像记录还有我们的静态的一个展览上午的成果发表包括市长黄伟哲、内政署长龚长仁、民政局长江玲煌、前安平区长，当时嘛是现任的驻地行政科长赖清竹，嘛拢亲自出席。现场有市长亲自颁发感谢状，感谢替代役男对社情的努力甲贡献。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